今年36周岁了。作为一个单身女性，我就是想要留下一个比较健康的卵子。最早听说冻卵的这个事情是女明星的新闻，一开始没有非常理解说为什么女性做这个选择会是更自由的一个选择。到我自己已经越来越到那个所谓的黄金生育的年龄尾巴的阶段了，没有遇到一个我确定要跟他共度余生的人，事业还是在一个发展的阶段，不是一个做生育决定的时机，我又不想放弃未来的这个可能性吧。冻卵或许是一个可行的方案，有这么一个选择的权利。去医院去做咨询这个事儿，挂号的时候你就得证明你是一个已婚的一个状态，才可以就顺利的跟医生见到面。在一些医院的女厕所的门背后都会看到一些那种黑中介的小广告，什么有偿捐卵啊、赴美生子啊，灰色领域的信息。其实当一些公立医院能够从事相关的服务，这种灰色地带会变少，医疗风险会降低。我就觉得我应该做一点什么才能突破这个现状，单身冻卵权的问题能够被讨论或者被看见。第一次去法院，这是我30岁生日当天，19年的9月底立案成功的，到现在快5年的时间了吧。希望大家看到一个单身有生育规划的女性形象是正面的吧，哪怕通过一个自曝的方式，我收到的声音就什么样的都有了。质疑我方方面面的，还有各种各样的阴阳怪气，一个单身女性胆敢说出这样的诉求。但是当我看到这个留言说感谢你为我们说出了我们想说的话的时候，我真的还就是挺受触动的。那是一个关系的反转。单身冻卵也不一定就是代表单身生育，冻卵个3-5年之后遇到了一个可以结婚的对象，那我就走到一个婚姻里边再去育儿。也有可能我冻了3-5年之后发现我还是不想要孩子了，那我有可能就又没有做这个生育的选择。背后其实有非常多不同的可能性。两会的时候好像就是又有一些新闻跟冻卵有关的，对这个案子是不是比较有帮助的？报道本身肯定是一种非常积极的信号，去强调生育力保存这个点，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非常积极的可以打动法官的点。冻卵呢，就是把女性的这个卵子取出体外冷冻起来，以达到生育率保存这样一个目的。一般来讲，我们是建议35岁以内嘛，你先查一下自己的卵巢功能，知道一下自己的 AMH 多少，根据卵巢年龄来决定自己要不要冻卵，什么时间冻卵。有2到3个月的时间好好去养卵，进入促排周期了。促排针是每天打，用促排药让这10到15个卵子都匀速的发育生长起来。取卵的过程呢，是用一个很细的针从阴道的侧壁，然后扎到卵巢里，把卵子一个个的抽吸出来。过程大概可能也就是10分钟的时间。卵子变成孩子中间是一路折损的这么一个漏斗模型，可能有90%的冷冻复苏率。卵子复苏之后你还要受精啊，这个受精率可能就是40%到50%。一个胚胎移植到肚子里，普遍来讲成功率就是30%到50%。平均年轻的20-30岁的女性可能是8.5个卵子才能变成一个活产的孩子。对于40岁以上的女性是40颗卵才能变成一个孩子。学独立女性，我既没有决定成为单亲妈妈，但我也不想一辈子没孩子，这个时候就去考虑做一个冻卵，把爱情、婚姻和生育这3件事分开来考虑。单身冻卵从技术层面上呢，给了女生这样一个选择权，但是也有很多弊端的。女生觉得冻卵之后，那我谈恋爱、结婚、生孩子，我就更不着急了，代际更替的这个时间周期就更加的拉长了，会带来很多对孩子的成长、陪伴、这个社会抚养问题。所以你不仅要考虑眼前的冻，你还要考虑到未来的用。我能冻卵的黄金的时间马上就要过去了。目前的情感状态也是在恋爱中，初衷是希望能够更好的、更自由的去掌控自己的生活。这个案子没想到会拖那么久嘛，带着这一种未来也许会变好的想法，好好专注自己当下的生活吧。